我们来看一看三级行列是怎么定义。我们现在呢有九个数，我们有三乘三，也就是九个数，把它排成三行三列，外面加个两数，读作三阶的行列式。怎么规定的呢？请看，它是这样规定的 A11 乘以 A22 乘以 A33 加上 A12 乘以 A23 乘以 A31 再加上 A13 乘以 A21 乘以 A32 减去哪个呢？减去 A13 A22 A31， 大家看啊， A13 A2 A31 减去 A13 A2 A31 再减去 A12 A2 A33 A12 A33 再减去一个 A11 乘上 A23 A32。 这个东西怎么去记呢？我们的同济教授这样说的，说同学们把这个九个数哈再抄一遍，啊，把刚才这几个数啊再抄一遍，抄过来。这三个相乘 A11 L33 在正号是不是啊？然后你再看一看这个 A12 L3 S31 A12 L3 S31 嘛 A12 L3 S31 是不是这个？还有一个 A13 A21 A32 A13 A21 A32 这三个相乘哈，带正号是不是啊？这三个相乘带正号的，哪三个是带负号的呢？请看 A11A23 A32 A11 A23 A32 A11 A23 A32 这个是带负号的 A12 A21 A33 A12 A23 A33 是不是带负号的 A13 A22 A31 A13 A22 A31 这个是不是也带负号的？也带负号的啊，这叫沙漏法啊。当然这样去写呢，同学们你没发现，如果你作为一个解题或者你做作业来讲的话，你这样去抄一遍是不是就影响这个卷面的美观性，是不是？所以我不建议大家这样去记它。怎么记呢？你先这样看这三个相乘，你本来就不要动它的时候，原来上面是不是有的，你再看 A12 A23 A31 A31 在哪儿，是不是在这儿？那我们是不是可以这样看呢？你再看一看 A13 A21 A32 A21 A32 是不是在这儿？ A13 A21 A32 是不是这样的？你看啊，这一条线带正号，这一条线正号，这一条线正号，是不是啊？这三条是带正号的。那么你再看哪里是带负号的呢？ A11 在哪儿？A11 A23 A32 对吧？你再看还有谁呀？是不是还有一个 A12 A23 A33 在这儿哈？
A12A21A33，还有一个是谁？是不是还有一个就是这一条，对吧？A13A22A31A13L31 是不是在这一条线？所以现在同学们，不要用这种沙漏法了。你把右边这九个元素，这九个元素在左边抄，右边抄一遍的时候，会显得非常的麻烦，是不是？我来告诉你怎么去记呢？这三个项是不是在正号的？这个在正号的，这个在正号的，这三条对角线嘛，不就我们刚才画的三条对角线是不是？这三条对角线带负号的，这个过来啊，到哪儿呢？三三对吧？三三啊。然后这个是 A11，A23，A32 是不是啊？虚线的，带负号，对吧？啊，这个实际上就是我们刚才展示给你看的这个东西，这叫什么？这叫对角线法则，啊，有对角线法则啊。这个方向，三条对角线是不是啊？啊，就是我们这个 A1、A2、A33 一条对角线，A12、A23、A31 一条对角线是不是啊？A13L1A32 条对角线，还有这一条对角线是带虚线带负号的，A12L1A33 带负号的，A11L3A32 带负号的，这就是三阶的行列式。我们有对角线法则，请看例题：XY0，0XY，Y0X。这个是不是一个三阶行列式？问你这个三阶行列式等于多少？用我们刚才所讲的对角线法则哈，是不是这三个相乘再加上这三个相乘，是不是就出来了 x 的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再加上这三个零相乘，是不是啊？是不是还是 x 三次方加 y 次方 y 的三次方？这是带正号的啊，我们再来看带负号的，是不是这个是减去一个零乘 x 乘 y 零吧，减去 y 乘零乘 x 吧，减去 x 乘零乘 y 吧，这三个大家看看是不是都是零呐？所以最后的结果是多少呢？最后的结果是 x 的三次方加 y 的三次方。啊，因为它这个里面有很多的零，啊，本来我们这个三阶行列出来以后，你有没有看到是六项，是不是？二阶行列是两项，啊，两个的相乘相减，三阶行列是不是三个的相乘、相加、相减的形式？是不是？是六项，啊，因为有零嘛，最后只有两项，啊，因为那零我们就不用看。再来看第二个，如果这个三阶行列是啊 number 的幺幺一 number 的幺幺幺 number 的，这个三阶行列等于零，问你 number 的是等于多少的？我们怎么去解这个第二题呢？大家看这个行列是等于几啊？number 的 number 的 number 的。一，等于谁？按照我们刚才所讲的对角线法则，首先是不是有一个 number 的三次方？是不是啊？看这三个相乘是不是？是不是再加上这三个相乘一呀？再加上这个三个相乘是不是还是一呀？加个一，加个一，是不是？减去什么？这三个是不是带负号的？一乘 number 乘一，是不是就减去一个 number 的，再减去一个一乘一乘这个 number 的，再减去一个 number 的乘这个一乘这个一，是不是？减 number 的，减 number 的，这个等于谁？number 的三次方减三 number 的。加二等于零，是不是？
是不是变成这样一个一元三次方程等于零的一个求根的问题，是不是啊？同学们，这个一元三次方程的求解啊，是我们的代数当中的一个比较麻烦的问题，不像一元二次方程，我们有求根公式，是不是啊？啊，还记不记得一元二次方程中学的 ax 平方加 bx 加 c 等于零？我们的中学是不是有个公式叫等于什么？x 等于什么东西？x 等于二 a 分之。负 b 加减根号 b 平方减 c，c 是不是啊？我们的中学是有个公式的，但是你有没有发现，一元三次方程我们在中学里面并没有告诉你怎么去求解，是不是啊？我们没有这样的求根公式，就是我告诉你，上大学也是这样的，有这样的公式吗？一元三次方程有，但是。这个公式会非常的麻烦，要有很多的预备知识，我们才总结一个公式出来，啊，相当的麻烦，啊，那么我们一元三次方程的求解，一些方法呢，在中学里面，我们老师可能已经介绍过一些，啊，其中一个最重要的办法就是先要能够找出一个一次的根出来，是不是啊？比如说，同学们观察一下，即可以呢。一行不行？一，那么等于一往里带一试啊，一往里带一减三，负二加二，正好等于零，是不是啊？观察一下，lambda 等于一是可以的。那么既然 lambda 等于一可以。我很快可以得到，这个 number 的三次方减三 number 的加二，是不是一定可以分解成一个 number 的减一，再乘上一个什么东西，等于零的形式，是不是啊？就是它呢，啊，是可以去分解的。那么这个分解怎么去分解的呢？我们采取这样一种办法，你看啊，这个是lambda 的三次方减三 lambda 的加二啊，我现在已经观察到啊，是不是有一个 lambda 的减一是可以的，是它的因子，是不是啊？那我们就用中学的方法。上一个 number 的减一是不是啊？那我这里就上个谁呢？number 的平方，这一上以后啊，number 的三次方减去个 number 的平方是不是啊？然后这一减，零减负 number 的平方。是不是有个 number 的平方减三 number 的，是不是啊？那我这里是不是就商一个加 number 的？这就是 number 的平方减 number 的，是不是啊？好，那这样一来，这个我们就不要了啊，不管它了。你再商一下，出来个什么？负二 number 的加二是不是啊？这不是 number 的减一吗？那么上一个什么呢？上一个减二是不是就可以了？啊，这就是负二 number 的加二，最后变成几了？零是不是啊？这样一来，我就可以把它分解成 number 的减一乘上什么？number 的平方加 number 的。减二是不是啊？好了，
这个无论你怎么去弄，是不是就有求公式了？当然，我们可以去分解，分解成什么？number 的减一，这个 number 的平方加 number 的减二，我们是不是可以用中学的这个十次相乘法？我们可以把它分解成什么？分解成一个 number 的加二，乘上一个 number 的减一，是不是啊？那我是不是就是 number 的减一的平方了？最后我们得到这个 number 是几呢？是不是有三个？一个负二，两个一，是不是啊？啊，一个负二，两个一。所以最后的答案是，让这个三阶函数等边的 number 是谁呢？number 就是一，或者是负二，啊，是一，或者是负二，啊，这个呢？就是三阶的行列式。总结一下，我们刚才前面讲了什么问题啊？我们的线性代数主要是解决这个线性方程组的求解。我们解决这个两个方程两个位置样的非线性方程组，我们引入了二阶行列式。我们要类似的，我们要解决三个方程三个位置样的非线性方程组求解。我们引入了三阶行列式，二阶、三阶都是为了解方程组而引入的。二阶行列式的计算有对角线法则，主对应两个相乘减去副对应两个相乘，是不是啊？三阶行列计算是不是也有对角线法则？这不是六项是不是啊？这个方向三条对角线带正号，这个方向三条对角线带负号，是不是啊？啊，都有对角线法则啊。二阶这两个相乘。减这两个相乘，对吧？三阶是这样的啊，这三个相乘是正的，这三个相乘是正的，这三个相乘是正的，是不是？这三个相乘是负的，这三个相乘是负的，这三个相乘是负的。到目前为止，大家只要把这两个记住就 OK 了啊。好，我们休息10分钟。